是天下第一剑。你还真的是剑。黄义豪啊，算是台湾第一批走红的脱口秀演员啊，他也是他们当中呢最早过气。贵族大哥，那是什么地方？床上，钢筋般的歌喉，钻石般的线条，像化石。主板，小王子。每次模仿我都喜欢这个样子，我有这样吗？你不用手。